大家好啊，今天给大家讲一下猫棒的使用教程。首先呢，本教程呢主要分3个章节，给大家讲一下这个猫棒的使用。首先呢，我们在买这个猫棒以前呢，需要判断一下我们家里边这个光纤的这个网络类型，尤其是这个光接入的类型。这个呢，根据我们这个家里边的光猫是可以判断出来的。目前呢，光猫这个使用的技术主要分为2种，一种是机胖的光猫，还有一种呢是一胖的光猫。就目前我们店里边卖的这个猫棒呢，主要是支持以机胖为主，同时呢也都兼容 X 机胖。不管是华为的 MA56711，还是诺基亚的 G-010-SA，都是支持机胖和 X 机胖的。那我们怎么去判断这个光猫是属于机胖的光猫呢，还是属于一胖的光猫呢？首先，我们这里看这个图片，我们拿到一个光猫之后呢，首先看它的背面标签部分会有它的设备类型。像这个设备类型呢，很明显它就是一个机胖的光猫。同时呢，它也有一些这个机胖光猫的一些参数，比如说这个机胖 SN，这是它的 SN 码。同时呢，也有它的设备类型，显示它是一个机胖的 ONU 设备。像右边这个呢，也是支持的。它呢是属于一个典型的 X 机胖的一个网关，它相当于是实际的机胖，也是万兆的那种 ONU。完之后，我们会在这个用户端的设备里边也看到它是一个 X 机胖的一个 ONU。这2种光猫你是可以使用的，但假如说你家里边是这种光猫啊，就是我们说的这个一胖光猫，那我们的猫棒它是不支持的，因为机胖和一胖就像2种完全听不懂的方言。当然呢，有一种情况比较特殊的这种光猫，它是实际一胖和 X 一胖的双模光猫。这种光猫你具体就需要咨询你的运营商，问一下你的运营商是机胖的网络还是一胖的网络。如果你是机胖的网络，你这个光猫呢刚好也支持这个机胖，那你买了猫棒之后是可以用的。但如果说你这个猫棒虽然说是双模，但是呢你的运营商网络是一胖的网络，那你买了猫棒一样是用不了的。以上呢就是给大家介绍一下怎么去确认你的光猫类型，以及你这个光猫的这种类型能不能去支持你现在去使用现在这个 2.5G 的猫棒的一个介绍。